韩总的这个金句又出现了，他其实提到了一个叫做莫学蜘蛛各结网，要学蜜蜂共酿蜜啊。我觉得这个论述呢，对于现在的国民党来说真的是非常的重要。因为呢，你知道网络上打空战，你是敌是友你不知道啊，是不是反串的还是他来真的，你真的搞不懂，你不清楚。所以呢，在这个情况之下，我觉得所有的国民党党员真的要了解怎么样的好学习统，就是团结在一起。尤其是你看哦，张亚中他这次拿到了6万多票，哎，这个代表什么呢？这代表着6万多票，6万多党员是支持张亚中路线、张亚中理念。虽然有人说可能是因为韩国瑜这次没出来，所以呢吸收了韩粉的票，但是呢，我觉得不论如何，投下那一票就代表着是支持的部分嘛。所以呢，那这些张亚中的路线、张亚中的理念，未来能不能融合在一起，跟朱立伦所谓的必胜蓝，让国民党可以更加分呢？来，鸿薇姐，你想要来回答一下吗？这个6万多票的张亚中，未来如何？好，他也占有蛮大的一个这个声量哦，他未来能否让国民党强强更强？就是强强配是吧？嗯，我现在看到你们下面留言，很多人在骂我啊，骂黄子泽啊这样。哦，我要讲的是啊，就是如果真的是我们的支持者哈，那我非常的就是我们会虚心受教。但是啊，其实，在选前到现在有很多反串的啦哈。那甚至我昨天就在讲说。当时那个因为我们在选举的时候，双方大家吵得非常激烈，有没有啊？反正只要这个因为有很多所谓的张粉哈，也会去攻击别人。那然后那个李明玄，也就是我们这个最美丽的这个党代表嘛，哦，他在选前的时候，他有特别提到，他说当时的这个韩粉，大家可以说，哎，很多韩粉去攻击啊，攻击这个，攻击那个，尤其是党内的，所以话变得有些人就觉得哇，怎么什么话都不能讲。那然后他李明玄特别提到，但是呢，当这个朱立伦不对不起，是韩国瑜败选之后，有几百个。好，这个粉丝专业挺韩的粉丝专业，一夕之间，好，都也变盘了，就翻盘了，好，都知道是反串的，所以我觉得就是说，如果今天是我们的支持者，请大家坚定的哈，要知道，就说真的国民党必须要团结走下去，国民党团结，说实在还不一定哈能够赢得了民进党。如果不团结的话，在选后，其实大家可以看到，我刚才特别强调，我们几位候选人都保持了高度的民主的政治的风度啊，而且也都讲得非常清楚，他们都把他自己个人的利益放在政党的利益之下。好，我这次非常佩服我们几位候选人，他们在选后所展现的这样的一个风度。那我们所有的支持者，如果还在那边对自己的同志喊打喊杀这样子哈，我老实说啊，轻痛仇快，真的是轻痛仇快。好，所以这个部分，也就是说，在这个国民党所面临的第一个，我认为我们所有包含这次朱立伦胜选，但是朱立伦必须要去认知到他的得票率是偏低的，所以他必须去照顾到有6万多张。选张亚中老师的这些支持者的情绪，那同样的江启臣的部分也是啊。那我也讲说，江启臣其实某一个程度也是受到这个弃保的效应，他的实力应该不止于如此哈。那么也是在选前，大家对于一个整个选举的焦躁，或者整个的弃保效应的发酵，所以那么江启臣所代表的现在还是会有蛮多的党员愿意支持他，也要照顾到这些情绪，所以唯有整合才有必胜的可能嘛。如果没有整合的话，胜什么胜？你自己都打不完了。过去国民党多少次被人家嘲笑，或者我们自己的这个支持者恨铁不成钢，每次都说国民党内斗内行，好，外斗外行，打自己人好最厉害。好，包含我们这次在选前，大家打来打去，你知道吗？就有人在做梗图啊，说，
哎，看国民党这样子打自己同志的这个力道，都觉得我们是不是在对民进党在放水啊？你怎么对自己人力道这么强呢？你怎么不用你的力气，留下你的力气去打民进党呢？所以请大家要做，请大家要有一个认知，这个认知就是在选举总是会有赢家，会有输家。那在这次的选，我从昨天我也坐在同一个摄影棚，当我们看到开票的时候，因为那时候开票，整个朱立伦跟那个张亚中咬得非常紧哈，甚至有互相这样子互有领先。那当然后来朱立伦的票数开始拉开了，那么。后面就有人说做票做票做票，那我就要告诉大家，现在朱立伦不是当家的啊，哦，朱立伦不是党主席啊，他也没有操，也没有办法去操控地方党部，请问一下他怎么做票呢？哦，所以也就是说大家可以有一些这个你的支持，但是过激的情绪或者过激的言论最后只是造成大家非常深的一个裂痕。那所以朱立伦在选前的时候他就提到必胜蓝，而这个必胜蓝他要讲的要做到的就是我刚才第一个，你要先解决内忧的问题嘛。你一个得票 45.78% 的主席，你不能再像过去好像傲视一切，那其他你们团结团结，张亚中的支持者，张亚中支持者，请团结在我的麾下。然后那个江启智，请团结我麾下。卓博源，请团结在我麾下。所以一切以我为中心，太阳是好像是我是太阳，所有的行星都是跟着我转的，不是这样，好不好？不是这样。所以我还讲说，尤其张亚中的选票，更是一个赌烂票。这个赌烂票其实是非常长期的一个累积嘛。那我刚刚讲这个所谓的累积，其中也包含我们支持者的恨铁不成钢嘛。你其实老讲，大家会认为说，今天投6万票的，完全都只是支持张亚中的两岸论述吗？真的不全然是啊。我们自己在基层非常清楚，就是觉得过去给你们做也没有做好啊，过去给你们做你们也是很软弱啊，过去给你们做你们对民进党也莫可奈何啊。那我今天换一个人做，张亚中没有做过，让张亚中做一做，整一整，有什么不好？很多是这样的情绪。好，那今天你朱立伦重新回来去当这个党主席的时候，当你喊出必胜蓝，你就有必须要你必胜的要诀嘛。那事实上对朱立伦来说，他有很多就已经开始检验嘛。第一个，好，我说3Q 嘛，因为3Q 的时间非常近，他在10月25号，对不对？10月25号。那么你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好，你我刚刚讲，你可能都已经是千头万绪，可是我就说江启臣，他除了展现一个良好的风度之外，江启臣今天就直接到台中去啦，加入这个3Q 的行列啊，他也是前党主席啊，那个3Q 是那个台中的立委，他也是台中的立委，今天我看到还有其他的立委跟着下去啊，所以就说江启臣没有摆烂嘛。他没有摆烂，他没有说啊，今天我败选，管你去死了，哎，季姐，你呢？给你啊，算你的，好，成败都算你的，看你多厉害，你不是很厉害吗？你不是很有领导力吗？对不对？你有执行力哦，哇，你怎么能领导？来，你领导看看，江启臣没有，他今天立刻用行动到了台中，也就是说他会一以贯之嘛。那他甚至说在公投的部分，他也会积极的介入跟参与嘛。所以我要讲就是说，其实从昨天晚上我是非常担心的耶。你知道我甚至担心，真的有些人说会不会有八德夜市啊？我们还看说，哎呦，很怕哦，到时候会不会很混乱哈？这个整个党大家就是这种就是那个非常的这个好乱七八糟，让人家看笑话。那民进党真的笑死了，对不对？那甚至都不用出手，那今天要出手，这代表什么呢？某一个程度，民进党也有在怕。你知道某一个程度，我想最可怕是，当人家根本不在乎，第一个不在乎你选什么党主席，第二个人家连你讲的话都不理你，人家都不想攻击你，那个时候才是国民党最悲哀的时候。但是现在显然看起来，民进党还是要对付你，民众党想要瓜分你，那代表什么呢？代表他认为你还是有能力的，所以
所谓必胜，其实包含战斗蓝也好，必胜蓝也好，不是喊口号。如果包含三 Q， 包含后来的霸林场左，包含后来的公投，在2022之前这几个重要的战役，假使你站不住，或者是没有好的表现，没有好的成绩的话，人家会笑你嘛？战什么斗啊？必什么胜啊？对不对？一定是这样子。所以我特别讲，就是说，战斗蓝也好，必胜蓝也好，绝对不是喊口号。那么他一定要有行动，具体的行动。我也拜托我们所有的支持者，你可以严格的来监督我们，但是也请给我们最大的力量。是你为什么每次都大家都很气？为什么人家民进党杀的见刀见血，然后杀成那个样子？最后为什么人家能团结？至少在台面上，他脚他那个私底下他脚踢来踢去，可是他台面上团结的、啊。那我告诉你为什么？他的支持者不准你们不团结。我每次都很感慨，我们就是说，这个不是说那个退党阻挡。你看在民进党里面，管你是当党主席，管你是政治明星，你离开民进党看看，你立刻政治的生命结束了。他的支持者，他的支持者会监督你。好，你们竞争归竞争，但是你们不团结，自己在那边还在那边这个内斗内行，好，不晓得对外去战斗的话，支持者就饶不过你。所以拜托大家，好，严格监督我们，但是呢，也让我们能够真的能够团结，继续的放话，继续的攻击。最高兴的是谁？是民进党。所以我老讲，我就看到里面很多，我们。真的，我们会深思检讨，但是你要这些反串的，老实说，你知道你也会怕哈，继续反串啊，继续来攻击我们，我告诉你，不会让你看到那个让国民党的笑话的。